边切一边点过了啊。很常有的同学为了怕说等一下苹果画上去，或者是那一个影子画上去跟苹果两个东西连在一起，所以故意在这个地方留一条白线。它不是灯光，它不是一个发亮的一个物品，所以呢，你留一个白线呢，等于好像那个地方要就是让它楚河汉界把它分得很清楚了嘛。啊，如果是这种情况呢，你就会发现说你所画出来的那个东西，这个地方本来是虚一下可以转下去跟已知衔接在一起，但是呢，你现在这样画的时候就变成只有画半粒苹果，就等于说你那粒苹果呢，就等于画画到一半，它这里转不下去了，本来要这样转下来，但是转不下去，所以呢，看上去的时候苹果就变成这样半粒了，半粒的苹果在那边，就是在这边。其实边缘才差那么一点点而已，但是呢，有时候因为小小的忽略而让到整个大的重点东西呢，全部被干扰到了，啊，被影响到了，啊，所以这个小细节记得注意。好了，所以我们现在从一张的图里面来。